兄弟姊妹大家平安，今日是2024年5月30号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139篇第1节到第6节，13节到18节。撒母耳上卷第1章第1节到18节，使徒行传25章第1节到12节。今日要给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全能。昨日咱提到的上帝是全知、全能、全知的上帝。今日咱要提到的全能的部分，到底上帝的能力是什么？创造、管理，并且看顾、保守，是早伫地、现在伫地、将来嘛永远存在的上帝。这是上浓缩的讲法啦吼。上帝对创造开始就被启示记载，上帝就是迄个赐生命对无中来创造有，对混乱的中间创造次序。撒母耳上卷第1章第1节到18节记载着撒母耳的家世，以及伊的母亲生育的事。经文讲，有一个人叫做以利加勒，伊住伫以法莲山区，疏忽宗族第大的拿嘛，伊是以法莲人疏忽的元孙，托付的干仔孙，以利户的孙，亚罗罕的囝。以利加勒有2个某，一个叫做哈娜，一个叫做多尼娜。比尼娜有囝，哈娜无囝。以利加勒逐年对伊的本城去到示罗敬拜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佮对伊献祭。伊利2个囝何弗尼甲菲尼哈伫遐做上帝的祭司。以利加勒逐遍献祭，拢分献祭的肉，互伊的某比尼娜甲伊的囝查某囝，拢就分。毋过以利加勒互哈娜搁较好分，因为伊疼哈娜。可惜上帝无互伊生囝，因为上主无互伊生囝，甲伊做对头的比尼娜不是激伊，互伊硬心。这款代志逐年在发生，逐遍哈娜上去上主的厝的时，比尼娜照常安尼叫伊，伊就低头食袂落饭。伊的丈夫以利加勒甲伊讲：“哈娜，你是安怎样好？是安怎样毋食？是安怎样在伤心？有我减无80个囝较好吗？”哈娜甲伊利因伫示罗食了后，哈娜就起来。迄时祭司以利坐伫上主的殿门条边坐着。哈娜的心艰苦，对上主祈祷，直直流目屎。哈娜希望讲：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你若真心关心你的女婢的苦情，眷顾我，无袂记这你的女婢，使你的女婢生一个后生，我要互伊一世人献互上主，拢袂甲伊剃头。哈娜对上主祈祷无停，伊利注意看着伊的喙，哈娜静静祈求，注意手喙唇震动无出声，所以伊利想讲伊是酒醉。伊利甲伊讲：“你要酒醉偌久，毋通阁啉啦。”哈娜因讲：“先生，我无得罪，我是一个真伤心的查某人，煲酒、交酒拢无啉。不过是对上主吐出苦情，毋通看你的女婢做歹查某。我祈祷无停，因为真怨叹，心艰苦。伊利就因为讲你平安倒去，愿以色列的上帝照你所求的赐予你。哈娜讲：愿你的女婢对你得到恩惠。
若转去，食饱了后就无过忧头甲面。这时伊力恢复，阿那祈祷讲：你安心转去，愿以色列的上帝照你所求的赏予你。迄是因为伊力服侍的上帝是全能的上帝，必然会赏赐人民甲恩典。阿那袂当承约，就到圣殿祈祷，将生命主权交予上帝。保罗伊嘛是被犹太教的祭司甲犹太人用无存在的罪名来甲伊控告，并且要求着伊寄送去甲罗马。因计划伫半路就来甲劫杀，但是嘛，因为保罗家己是罗马公民的身份，伊家己也要求上诉到罗马皇帝的面头前。直到伊将来会想到什么款的结果，伊完全交予上帝，毋是交予人的手。使徒行传25章第1节到12节，非斯都就任3日了后，对该撒利亚上去耶路撒冷。这时长甲犹太人的领袖对伊控告保罗，因请求非斯都拜托伊将保罗送去耶路撒冷，因计无伫路中埋伏，要甲伊杀死。非斯都因讲保罗关伫该撒利亚，我家己嘛两边要转去遐，所以恁中间做头的人通甲我做伙去该撒利亚。这个人若有做什么毋对，因通伫遐来甲伊告。非斯都住遐正10日，就倒去该撒利亚。隔日伊开庭，命令人带保罗来。保罗这个出庭，对耶路撒冷落来的遐犹太人徛来徛去伫伊的周围，用真侪严重的罪名来控告伊，毋过摕袂出证据。保罗为了家己辩护，讲我对犹太人的律法，也是圣殿，也是罗马皇帝毋捌做什么毋对的代志。毋过非斯都为着要互犹太人欢喜，就问保罗：你愿意上耶路撒冷伫遐为着才会甲遐会接受我的审判无？保罗讲：我现在徛伫皇帝的法庭，当然着受伫遮受审判。你明明知我并无得罪犹太人，我若有做毋对，犯着该死的罪，就得死。我嘛绝对袂逃避。毋过因的控告若无事实，无人会当甲我交互因。我要对皇帝上诉。非斯都甲顾问参详就因讲：既然你已经对皇帝上诉，就去皇帝遐。亲像诗篇139篇的经文，甲咱讲，上帝是无所不知、无所不在的上帝。人虽然有恶意，但是拢伫上帝的手中，只是人全然不知了点。诗篇139篇第1节到第6节，13节到18节。上主啊，你有监察我、捌我的一举一动你拢知，对真远你嘛会看出我的心思。我行路，我休困，你拢伫看。我的所行所做，你嘛拢知。上主啊，我还未开嘴，你已经知我要讲什么。你伫我的前后照顾我，亲手保护我。你的知识遐尼奇妙，遐尼关深，超过我的了解。13节，你做我的丈夫，我若伫老母的腹内，你甲我塑造。我感谢你，因为我的受造奇妙通行为，你的作为奇妙，我一切你完全知。我伫人看袂到的所在受造，伫老母的腹内，你甲我塑造。我形成的过程，你拢清楚。
我未形成的身躯，你嘛看到。你为着我安排的日子，拢已经记伫你一切。上帝啊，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，你的心思实在有算袂得。我若要算，比海沙较济，也算袂了。若算会了，嘛袂当透彻你的奥秘。此啊，真侪时阵，人掠做家己啥物拢知，但是事实上，阮只亲像古井底的水加共款，看着家己的角度。求主帮助阮，愿意降服伫全能的上帝手中，成做一个公义的使者，追求公众的利益，来荣耀主你的性命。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